接着刹车声突然响起，只见前方机车骑士被狂风袭击，紧急刹车停下，但下一秒还是摔倒在地。蓝雨刮起强风，在海边吹起一层又一层的浪花。游客前往观浪，没想到强风威力太大，机车都被吹倒，走在路上也摇摇晃晃，站都站不稳，只能赶紧蹲下来。强风不断吹，连对话都有困难，游客更是连眼睛都快睁不开。这次卡努威力惊人，蓝雨刮起12级强阵风，绿岛10级，而台东也到达9级。台东铁花村户外摊贩早上才刚收拾完强风吹倒的帐篷支架，没想到中午又刮起更强的风。台风没有来，那个风有来，我们很怕我们的棚子被吹走。明明才刚绑好的帐篷支架，却又因为更大的强风，帐篷底部被吹起，整整翻了一大圈。强风不止吹垮帐篷支架，其中卑南溪经过的几个乡镇有如沙尘暴，风飞沙再加上焚风，道路一片雾蒙蒙。焚风的话，大概从今天早上大概5、6点之后呢，就开始有这种温度比较高的情况。所以预计会持续到明天的什么时候？明天大概下午的时候都还是有机会。因为台风外围的沉降气流，再加上西南风过了高屏山的外围沉降气流，两个双重影响之下，让焚风状况更加严重。虽然台风路径靠近北部，但台东刮起的焚风影响之大，还是不能轻忽。TVBS 新闻刘景元兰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